这2天在那块睡觉，这大车跑的，一天24小时，大货车呜呜跑，也没睡好觉。今天开出来到充电站来了，在这块啊补一下电，明天出发往衡水去。这边离马路也不远，不过比那块强。在这块把电充上了，再带朋友们看看，来到充电站遇到谁了？遇到我们东北老乡黑龙江的啊，在这块又遇着了，有缘千里来相会，哈哈。这个也是和这个黑龙江姐妹这个车啊是一起走的。看看这个也是旅游自驾游的小房车啊，自驾游的车，用这个车呀改装的小房车，各式各样的哈。哇，这小房车弄得也挺好啊，里边是大电池，这一个人吗？一个人也够用哈。这个床有多长啊？2米多长呢？啊，行，哈哈，出来就是玩的开心快乐啊，不分车大小。这边就是黑龙江姐妹的车啊，它是老两口开的是这款房车，也是电动3轮房车。这个款房车啊是前边开门，上边啊有2块大太阳能板啊。我那厨房以前呢也是侧面厨房，它这个厨房现在还是在侧面啊。头1年2年做的房车呀都没有观景窗，现在才实行观景窗。我那个车是重新开的观景窗啊。看看大姐他们这个室内啊，前边是2个大座椅啊，哈哈，大哥在这里呢，这就黑龙江大哥啊。看他这是双人床，白天呢把这撇周起来就是个过道，晚上放下之后啊，它这个就是整个一个大双人床啊。后边这是设的卫生间什么的也都没用啊，当仓库用了。卫生间呀和洗澡间根本就没有用的啊。咱们露营的时候啊，哪块都有那个公厕啊，洗澡啊有个帐篷就可以。这块有个车载冰箱，2个衣柜，上面是大额头柜。这就是我们户外旅游的生活，走到哪吃到哪住到哪。这就是带着家旅游啊，你看看锅碗瓢盆啊，家里所用的东西啊全都在车上装着呢啊。现在说起啊，走在哪儿住在哪儿吃到哪儿，想起我中午还没有吃饭呢，我现在回车上得做饭了，做中午饭。别的先别说了，先把肚子填饱，把厨房打开，现在把柴火炉拿出来做饭，看看今天做点什么饭呢？这块都有什么？哎呀，还行，这块有颗大白菜，冰柜里边有冻豆腐，还有五花肉，我去拿点五花肉炖冻豆腐。哎呀，看看吧，看看这冰柜啊，哎，这是五花肉拿出来，这个是冻豆腐，看看这冰柜怎么样？杠杠的，拿出来先化一化，里边还有豆角，还有花卷，把花卷拿出来。哎，就今天中午饭啊，就是这些了。开始操作。点火做饭了。这就是我们户外生活啊，荒郊野外，起炉烧火做饭。
菜也下锅了，看看今天中午做的什么菜。五花肉、白菜炖冻豆腐啊，把馒头啊放在上边溜一下，菜好了，饭也好了。啊，饭菜全下锅了啊，小柴火炉啊点着，一会儿就好饭。看我今天做饭的位置是在哪儿？那边是充电站，车在那块充电呢。我把这个柴火炉啊拿到这个树林子里边来了啊。这块是个小树林儿，在树林子里把小柴火炉支上，点着火，在这儿做饭呢。啊，这小树林里多好啊！它有树，有阴凉，在这里做饭还不热。谁来了？哈哈，你大我大呀？我。你多大？60，比我大。你是姐。哈哈，大姐来了，吃没吃饭呢？我早吃完了，晚上没做呢。晚上没做呢，现在几点了？2点多。啊，小炉子没开住，火又不旺了。能啊。我这个这么长也能添的，正好。看。我那个桶2桶，1桶水做1顿饭是足够用了。那你那个都不试试那水是啥样啊？我打的都是饭店自来水。来，菜也做好了，把柴火呀，所有的东西全都拿车上去了。今天是在小树林里边户外做饭啊。今天也露营到这块了，这块风景多好，看看。啊，把菜掏出来吧，哇！哎嘿，好嘞。哎，切一个西红柿，西红柿拌点白糖。这西红柿蘸白糖吃老香了，多放点，我喜欢吃糖。好嘞，这个是猪肉、白菜炖冻豆腐，还有花卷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一个视频见，拜拜。